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头。今天继续我们的饥饿杀世界吧。来，我们现在呢，把我们这个装备全部都装上去了。装上去之后呢，来，我们今天这一集啊，我们要去摧毁这个笼子，拿到新的鲨鱼啊。我们在这个冰岛上面啊，我们后来发现后面还有两个岛屿啊。我靠，这是中国吗？怎么右边有个看到金刚的东西啊？然后这个是什么？火山？啊，不管了。总而言之呢，我们先想办法啊，拿到这只鲨鱼再说。杀死坚硬的胸棘鲨，看起来好像很硬，真的很硬。来吧，哦，我现在这只初始的血量真的还蛮多的。我记得我们上一集就用过这一只了吧，对不对？这只好像可以把小的鱼雷直接吃掉。哦，观众也有提醒我，然后我昨天在看影片的时候好像也有看到，哦，但是这个却不能吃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哈哈哈，好像那个体那个鱼雷比较大吧，是不是 ？OK， 黄金冲刺，黄金冲刺，找到瓶中信，瓶中信在哪里啊？没看见瓶中信，而且他这次也有个任务，就是要把 Hungry 吃掉。OK， 我们先来收集一下，顺便找一下好了，顺便看会把它撞破。答案是不行的，太可恶了。可能是要这次解锁鲨鱼才有办法撞破吧，我觉得。没关系，我们先去上面拿瓶中信，不是瓶中信啊，讲错了。然后我们的字，那字藏在里面啊。啊，跟昨天一样，很顽强哦。好，拿到一个 U， 给我一个 U。OK， 再来就是下面的 G， 我们拿个 G， 那把鱼雷吃掉，我不会被炸吗？不会在自己肚子里面爆炸哦，真的是太强了，完全没事。我来啦！射屁啊，去死吧！哎，哦，不见了。啊，这边的那个变种海豚，终极变种海豚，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种海豚啊，真是超神奇的。有，拿到了一个，我们还差三个的样子，还差三个。鱼群奖励啊，右边还有上面的 Y， 我们还差四个，差上面的 Y。哎呦喂！冲冲冲冲冲！哦，刚好可以叫逆增上游，不错哦，逆增上游，哎呀，入手了，入手了。逆增上游而行，赞哦！哎，这只鲨鱼没有牙齿，我还记得，但是我忘记它叫什么来着了，叫老鲨，好不好？我记得好像叫老鲨。哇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讲，我们讲错啊？讲错提醒一下，老鲨，你是不是老啦？哎，这个是怎么上去的？我又逆游了，我看看。在这个上面吃到一个 Y， 又有了。然后呢，还有下面的 H， 我刚没磕到，往回去。我已经快要有无敌状态了，走这边。然后又是这只鱼，搁浅的死亡的龙王啊，那叫龙王吗？我该不会就这样挂了吧？不行啊！我怎么可能就在这里就死了呢？我不会在这里死的，我不会在这里死的。你给我听着啊！我还死不了的你。好，接下来是右边的是吧 ？Oh my god！ 撑着点，撑着点。我靠，这个超痛！完了，我要死了！补血，补血，补血 ！Fuck you！
觉得烦啊。Yeah， 他最下面。算了，我要快速的去收集。不对啊，那这样子最右边，居然最右边非常好，刚好都是在这个这一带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直接变巨大化了，太棒了！我们可以直接变巨大化了，冲下去就对了。啊，怎么能跟你啰里七八说？黄金冲车，碎了。对啦，一哈了，我就已经一哈了。呀呵，想干什么？吃了一个 H 啊，吃好吃满。再来就是在上面那一个，哎，往上往上，不要咬我们这北七。赶快逃走啦，才是上上车咬屁咬哦！遇到我算你倒霉，洗呢？嫩小小杀人精就想学你老爸老妈杀人，阿内姆汤哦！吃到了一个 Y， 哎，不错，哦不，被炸到了。再來就最后面就是最右边那两个了，有没有？哎，在石头峰那里，我觉得最保险的方法就是用飞的。飞上青天，飞上青天，好吃的海狗，嗷嗷嗷嗷嗷，这边一个。装不下，然后下面还有一个，我要准备变身了。Oh yeah！ 你们这小王八蛋死定了，这边已经是我的天下了，宰戏啊！呜呼！呜！哇呼！看到什么吃什么，看到什么吃什么。Oh yeah， 通通都是我的。Oh yeah， yeah boy， oh yeah， oh yeah boy， 好爽啊！啊，就瓶中心还是没找到，我打赌，企鹅那个地方，不然就是房子。来，我们去看一下，要尽早该死的瓶中信了。该死的瓶中信会在哪里嘞？海狗，最高分？什么最高分？快给我的瓶中信，不然就拉倒。冲啊！摇！这边我可以过了哦。没有看错了，会不会瓶中心在这里啊？喂！我看到瓶中心了 ，nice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就知道位置在哪里了。位置在哪里啊？靠腰这么远啊，这么的远，没关系，不要一直射我。你们是射几点的哈？完了，这边根本就在大乱斗啊，找死是不是？快到了，黄金冲刺。黄金冲刺，冲啊！咦哈，咦哈！哇，刚好无敌状态咬他，非常好。哦耶，解完了，超爽！新的鲨鱼，
Yeah boy， 刚好利用无敌状态打赢了他，太赞了！哎哎哎，我们要分数270万呢、欸，好多、哦！哇，这只鲨鱼好能咬，这只鲨鱼的坚持啊、哦，意志力非常的坚强，难对付，非常难对付。我们这边有个 U， 另外其他字幕都在右边的啦，就不用解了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我被咬死了，敌人越来越强大了，越来越强大了。黄金通知，呜呼，呜呼。哦，这边我可以吃吧？可以。杀人精是吧你？我快要到300万了 ，Oh my god！ 咬死你！哎、欸，这边怎么会有骷髅头、啊？为什么？这里为什么会有骷髅头、啊？哎，这也太诡异了吧！骷髅头为什么会在这里？哦，那边我过不去了。哇靠！被炸到了，该死！那我要死了！啊，别！快点给我补血！补好补满，快点！看我能撑多久。嗯，好吃，好吃。好吃好吃，又有黄金松士，哇，分数好好赚，分数好好赚啊！300万了，生命奖励提高 ，Oh my god， 开始搞围殴了是不是？哎哎哎 ，Oh no， 补血，哇！任务完成，我会完成了一个任务，虽然不知道是什么，总而言之完成了就是了。我记得我这边还有一个是8分钟，是不是？我来看一下，好像不是这个、欸，有一个是8分钟的，攻击鲨鱼35次，我已经攻击好几次了，它都不算吗？哦，幽灵鲨，完了。幽灵鲨，幽灵鲨太唔汤，冲啊啊！被炸到啦！我赚了10000多块，好爽啊！哦，吃掉30个，哎、欸，我的任务又完成，干我死了！那居然死掉，没关系，我们应该解了非常多，应该可以拿到更多道具了吧？我们来看一下。果然多了这只什么虎鲨，哎呦，这只鲨鱼感觉更屌，而且吐舌头，呵呵，虎鲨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多了什么。皇家权杖吸引金币25距离，生命值加6%。然后这个是精灵神灯，爆发速度加6%。啊，这可以先装一下。啊，我们多了新的吸肉热射的回收大炮，哎，给你装上去。好，我们这个鱼可以装几只小鱼呢？该不会4只吧？哎、欸，还是一样是3只老样子。啊，就带这3只比较方便一点。之后再去添加一些其他的东西好了。哦、啊，然后一样又有瓶中性，又要解锁新的鲨鱼，哇塞！好吧，今天差不多先到这里结束了。这就是我们的虎鲨哦。那么呢，当然也是哦，这只好大只啊，越来越恐怖了。没有在跟你开玩笑了，后面的鲨鱼越来越屌了，还有手的，后面的鲨鱼越来越母汤了，我们都差不多快解完了吧，超好笑的，好吧，今天下播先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影片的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学坏笑，帮我留言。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集饥饿鲨世界再见面了，拜拜。